次的禽流感疫情重创了嘉义的养鹅场，而在大林拥有13座养鹅场的鹅大王陈建华也中标了。每一年呢，他的鹅场是供应了全台湾有200万只的鹅，占了嘉义的95%。他在疫情爆发的时候还一度怀疑是被人下毒的，没有想到是竟然是禽流感。这一下呢，让鹅大王也不禁感叹是老天要我灭场，让他欲哭无泪。嘉义6家养鹅场中了 H5N8， 其中有5家都是鹅大王陈建华的。他在这个月4号发现有500多只鹅突然暴毙，还一度怀疑被人下毒，后来证实是禽流感。他说：“真的很恐怖。”长都要看到遐滴龙滴龙，长都自己给死掉了。年过半百的鹅大王陈建华，外号鹅仔华，大林鹅王，他坐拥13座养鹅场，每年供应全台200万只鹅，占嘉义的95%，全台市占率近50%。去年嘉义民雄大淹水，鹅大王的2家鹅场也遭殃，几个拢害了了，差不多5万只鹅啊，都几个拢流水。但他很快就重建。35年前，他接手父亲的养鹅事业，靠着自学出国参访，加进新观念，把鹅事业经营得有声有色。没想到2015年一开始就遇上禽流感。我每年几条鱼，几条遐多遐多，心情真歹啊！鹅大王私下跟爸爸感叹：“难道是要我灭场吗？”现在只能祈求能挺过疫情风暴。记者赖声红、郑怡轩、吴国珍嘉义报道。